日前，台湾女星王思佳做客综艺节目《女人我最大》，谈到被劈腿的经验时，便提及了早前被木讷男劈腿的往事。王思佳无奈表示，直到两人分手之后，自己才得知，在相恋的过程中，对方根本就是有女朋友，并且那段时间已经在准备结婚。但王思佳却丝毫没有觉察到任何的蛛丝马迹，让她自己都直呼不可思议。由于该男生平时大部分时间都宅在家中，王思佳根本没有考虑到对方其实是个劈腿高手。在得知真相后，王思佳愤怒之下也忍不住直呼，简直到了保密防谍的程度，声称遇到这种劈腿高手比遇到破绽百出的劈腿惯犯更令人心塞。夜宿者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